第二课，你叫什么？ Let's learn. 我叫什么？什么？认识。很。高兴。他吗？不。你好，我叫星星，你叫什么？我叫月月。认识你很高兴。你认识他吗？不认识。一，他不高兴。二，我不认识他。三，认识你很高兴。